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近几年国内无论是电影还是电视剧，一直在聊宇宙的事，从《唐探》到《小破球》，再到最近火遍全网的剧版《三体》，动画版的就别来沾边了。都说要打造什么宇宙，科技没考究过有关影视作品宇宙化的说法确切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但是要说真正将这个概念推向市场并用实际表现证明了这套玩法可行性，还得看漫威的 MCU 模式。不过正所谓创业容易守业难，在漫威用复仇者联盟4为 MCU 头一个十年画上完美句号以后，这套曾经被全球影视圈吹捧的宇宙玩法突然失效了。回归国内院线以后，漫威接连交出了两份辣眼睛的成绩单，先是黑豹2迎来一波开门黑，撑了12天才勉强把票房干到1亿，接着上映的蚁人3虽然表现稍微优于瓦坎达女神们，但跟以前的作品相比，无论是票房表现还是口碑差的都不止一点点。看看这两部电影在豆瓣上的评分，要是没点粉丝情怀加成，科技相信这分还能再往下掉。票房口碑双失利背后是观众的审美疲劳，还是曾经打造出钢铁侠、美国队长等经典荧幕形象的漫威已经丢掉了制作精品爆米花的初心。大家好，我是柯基，欢迎收看本期商业显微镜。或许有些新观众不太清楚 MCU 是啥玩意，所谓的 MCU Marvel Cinema Universe 也就是漫威电影宇宙，是漫威基于一系列原创漫画角色和剧情所制作的一系列电影和衍生剧。从内容定位来看，漫威 MCU 的头一个十年主要围绕无限宝石这条大主线，观众老爷们几乎是以追连续剧的心态在十年里把20多部电影看完。开创性的电影宇宙模式、精准的粉丝定位以及精良的后期制作，帮助一众经典漫画角色成功打破次元壁，成为一个个鲜活的荧幕形象。从2008年第一部钢铁侠电影算起，漫威在接下来十年里接连推出美国队长、雷神、银河护卫队等多部作品，其中更是有复仇者联盟系列作为贯穿这些独立英雄电影的主线作品存在。漫威这套玩法在复仇者联盟3、4两部电影，也就是漫威这个十年无限传奇阶段的最终篇章迎来高潮。这两部电影在国内的总票房超过66亿元，其中作为收官作的复联4更是国内票房排行榜前15名中唯一一部引进片，可见其市场号召力。然而这也是 MCU 由盛转衰的开始，衰落速度之快甚至连一众国内漫威迷都措手不及。2021年，漫威推出黑寡妇个人大电影作为 MCU 第四阶段的开篇之作，尽管包括这些作品在内，漫威连续6部作品都无缘国内院线，但这并不影响众多粉丝的观看热情。只不过随着这些新作一部接一部摆烂，观众老爷们的热情也被消耗殆尽。反映在评分上，除了依靠三猪合一情怀勉强冲到6.6的蜘蛛侠以外，其余的几部电影加起来都凑不成一部及格的爆米花电影。其中永恒族和雷神4更是凭借着 5.8 5.4 的辣眼睛豆瓣评分创下了 MCU 电影口碑新低。这样一看，我们开篇就批评的黑豹2和蚁人3跟这几部电影比起来都能算作是佳片有约了。漫威官方用3个阶段累计10年完成了无限传奇篇章的内容布局，可是这套已经被市场验证过的玩法却在接下来的第四阶段突然失效。按照官方定位，漫威接下来将会以多重宇宙作为新篇章的主题，围绕奇异博士、惊奇队长等角色制作一系列电影、电视以及衍生节目。要从粉丝的角度来看，这里面要讲究的可太多了。例如这些角色是否能撑起动辄几个亿的票房规模，它的改变力度是否能够兼顾核心粉丝和普通观影者的需求，无限宇宙的故事主线是否足够串联数十部电影和电视剧。然而这些因素都不能解释是漫威第四阶段表现的断崖式下滑。毕竟对一家连续保持10年高水平发挥的影视公司来说，内容定位把控再怎么失准也不至于落到现在的情况。所以作为一个财经 UP 主，柯基想从商业层面分析一下 MCU 陨落背后的几大因素。作为一家老牌漫画公司，漫威在 MCU 模式之前只能说是活得还凑合。上世纪90年代，美国漫画业在资本的热捧下一度非常火爆，可是随着投资商撤资，行业瞬间来到冰点。1996年，漫威只能申请破产保护，2年以后漫威开始重组。为了生存，漫威无奈只能把自家的原创角色卖出去，也就是向各大好莱坞电影公司转让漫威角色的电影改编权。这样做的好处是既收获了一定的转让费，也能利用电影影响力
力提升漫画销量，相对应的电影收益的大头以及角色的电影改编权都被这些电影公司拿走了。面对这样的不平等条约，漫威并不是没有想法，只是作为一家一度濒临破产的漫画公司，实在是没有其他办法自救了。为此，在经历了十年卧薪尝胆以后，漫威依靠这套卖身模式实现扭亏为盈，并积累了反击的资本。2007年，漫威的授权业务收入已经达到了3.4亿美元，占了总收入70%。也是在这一年，漫威决定不再依靠卖 IP， 而是亲自进入电影市场。而漫威选定的第一位超级英雄就是如今无人不知的钢铁侠。2008年，由罗伯特·唐尼主演的钢铁侠真人电影正式上映。对于漫威来说，这部电影的市场表现将直接决定这家老牌漫画公司能否实现转型，摆脱卖角色的命运。当然，后面的事情我们都知道了。钢铁侠在全球拿下了5.5亿美元票房，罗伯特·唐尼也凭借着这个角色实现了自我救赎。至于最大赢家，当然要数漫威，因为除了收获巨额票房以外，漫威还得到了来自迪士尼抛出的橄榄枝。要知道，过去几十年好莱坞的商业模式依靠的是大投入、高风险、高回报的套路。对于漫威来说，尽管钢铁侠赌赢了，但这家依靠漫画发家的公司长期来看并不具备在好莱坞扎根的条件。毕竟好莱坞的制作成本太高，一次失败就会直接毁掉这家老牌漫画公司。因此，漫威的 MCU 大饼迫切需要一家实力雄厚的公司支持才能实现，而钢铁侠则很好地扮演了敲门砖的角色，成功敲开了不差钱并且对优质 IP 来者不拒的迪士尼大门。2009年，迪士尼用40亿美元的总价收购了漫威，成功获得漫威旗下5000名漫画角色和大量的故事资源。随后，漫威正式开启 MCU 第一个10年进程。这一阶段，迪士尼的主要目标是角色的 IP 打造和票房收益，因此漫威方面拥有充分的创作自由以及资源去精心打磨每一部作品。反映在具体的作品上，这一时期的电影在剧情设计、人物刻画方面都有着不俗的发挥，票房表现一路走高。穿插在每部独立英雄之间的4部复仇者联盟作品更是在全球累计拿下了超过70亿美元的票房。正当所有人期盼着漫威将会如何延续 MCU 辉煌的时候，迪士尼又出手了。对于坐拥皮克斯、福克斯、卢卡斯影业和漫威等众多 IP 资源的迪士尼来说，眼看着奈飞过去几年的成功，他早就坐不住了。2019年，迪士尼正式推出迪士尼加流媒体订阅服务，而这项服务背后是整个内容生态和商业模式的大变革。过去的影视行业是内容公司生产作品再卖给市场获利，赚取的是每一部作品变现的利润。可是，在流媒体订阅制的背后，为了能够得到用户长期稳定的订阅费用，单个作品的作用被缩小，而IP 矩阵持续产出内容的能力被无限放大。这样的市场导向注定了流媒体公司的内容将会朝着流水线生产、压缩成本的方向发展。毕竟相比起单部电影高风险高回报的模式，面向全球数亿潜在观众的订阅制，无论从利润规模还是规避风险角度来看，都是影视内容行业的未来。只不过这个模式对于过去在粉丝和大众市场取得良好平衡的 MCU 来说，打击却是致命的。首先，为了保证作品数量，过去一年打磨2部电影的主创团队，如今每年除了要兼顾4部电影以外，还要负责一系列的电视衍生作品，同时还得保证这些作品内容之间的关联程度。很显然，过去的团队已经难以满足这样的创作需求，因此这两年我们频繁听到漫威主创团队被架空的消息。其次，为了成本控制，电影的拍摄和特效预算都在缩减，过去的漫威出品必属精品已经一去不复还。这些问题集中反映到作品表现上，就是我们如今在荧幕上看到的依托答辩，剧情硬伤、五毛特效比比皆是。因此，漫威 MCU 的内容质量断崖式下滑不是偶然，而是迪士尼战略规划变化的必然产物。诚然，在流媒体订阅制的商业模式下，影视内容的生产和消费模式都发生了根本性变化。可是长期来看，对于内容行业而言，作品的精品化始终是一个绕不开的命题。当企业决策层为了满足新的商业模式需求，基于冰冷的数据模型做出战略规划的时候，市场的票房表现就是观众最直接的反馈。事实上，面对如今 MCU 的状况，迪士尼新晋的 CEO 艾格也开始服软，并表示后续将会把更大的创作权力交还给内容部门。只不过从目前的表现来看， MCU 要回到第一代复仇者联盟的盛况，恐怕还需要一段时间努力。希望那个曾经带给无数影迷感动的漫威可以早日回来。好了，我是柯基，我们下期视频再见。